小儿咳嗽有什么快速有效的方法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陈玲，西安市中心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明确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咳嗽。病毒感染给予抗病毒治疗，细菌感染给予抗细菌治疗，支原体或者衣原体感染可予口服阿奇霉素。我们说咳嗽并不是一种病，它是许多疾病的一种非特异性的症状。咳嗽是我们机体的一种保护性的动作，通过咳嗽可以排出呼吸道的分泌物。所以当孩子出现咳嗽的时候，先不要着急去止咳。适当的咳嗽对我们机体是有利的，但是如果咳嗽比较严重，就会影响呼吸和日常的生活。这时就要分析咳嗽的原因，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咳嗽，再根据不同的原因采取不同的治疗措施。咳嗽一般分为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。急性咳嗽一般都是感染性的，常见的原因有病毒、细菌、支原体、衣原体等等。那么这时就要根据不同的病原体采取不同的治疗措施。如果孩子咳嗽时间比较长，超过4周，我们叫做慢性咳嗽。引起慢性咳嗽的原因大部分都是非感染性的，常见的有咳嗽变异性哮喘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、过敏性咳嗽等等。如果孩子的咳嗽时间较长，一定要尽快到医院就医，